南京保卫战输得那么惨，有一个人功不可没，他叫唐生智。时至今日，抗战前期的南京保卫战让每一位中华儿女想起时心都会隐隐作痛，它是一场悲剧，一场本来可以避免的悲剧。中华民族是不畏强暴的民族，中国军人是有血性的，他们抗击日寇的壮举惊天地泣鬼神，值得歌颂。但当时的南京是国民政府的首都，在淞沪战役中的国军惨败之后，不得不承认近在咫尺的南京被日军占领只是一个时间问题。淞沪战役国军全部精锐都压上了，但还是被打得溃不成军。残酷的现实表明，只靠爱国热情无法取胜，武器和人心才是决定战争胜负的主要因素。就凭当时国军装备，派拿破仑和麦克阿瑟过来也无法守住南京。至于人心，刚从淞沪战场上败退下来的军队人心崩散，更是一溃千里。所以说南京就不该死守，到底是500万南京市民的生命重要，还是国民政府的面子重要？这是个人性的问题，更是个大是大非问题。1937年11月，委员长连续3天召开最高国防会议，讨论南京的守卫问题。说实话，委员长也知道南京守不住，是守是丢，他心里也在打鼓。1937年11月17日，委员长在日记中写道：“本日为南京固守与放弃问题踌躇再四。”但他是一国元首，是死要面子的，国际观瞻至为重要，人民生命、士兵性命是相对次要的。他觉得自己手下的将领也会顺从自己的心思，主张死守南京，哪怕血战后再放弃。可是让他万万没有想到，绝大多数国军将领建议主动放弃南京。其实历史早已证明，南京是个绝地，地势平坦，无险可守，北面又有长江，连退路都没有。李宗仁就坚决主张放弃南京，他的理由是淞沪战役刚结束不久，国军士气极度低落，又没有充足的战略物资，死守只是做无谓牺牲，主动放弃相比战败放弃更没面子，更打击士气。其他国军将领的立场跟李宗仁大体一致，军委会作战组组长刘斐的态度是和稀泥，既照顾委员长面子，又保存国军实力。南京是我国首都所在，不做任何抵抗就放弃当然不可，但不可以以过多的部队争一城一地的得失，只用象征性的防守做适当抵抗，以后就主动撤退。就在委员长犹豫不决的时候，军委会训练总监部总监、警卫执行部主任唐生智突然站起来慷慨陈词：现在敌人已迫近首都，首都是国父陵寝所在地，值此大敌当前，南京如不牺牲一二员大将，我们不仅对不起总理在天之灵，更对不起我们的最高统帅。本人主张死守南京，和敌人拼到底。委员长听了喜出望外，立即任命唐生智担任南京卫戍司令部司令长官。唐生智也大义，发出豪言壮语：临危不乱，临难不苟，没有统帅命令绝不撤退。在国难当头的时候，当一个口号上的鹰派容易，当一个审时度势为整体利益考虑的鸽派却非常难。崇祯末年的教训至今令人痛惜，鹰派就算是误国误民，往往也能流芳百世，鸽派就是拯救众生，也立社稷，下场也非常凄惨，就是人人唾骂的投降派。本来可以避免的悲剧，却因为爱国者唐生智的出现上演了。那么唐生智人品如何，能力如何，在南京保卫战中表现如何？首先，力排众议挺身而出要死守南京的唐生智并不是力挽狂澜的大将，人品和个人能力都乏善可陈。唐生智参加辛亥革命、讨袁战争、护法战争和北伐，但他本人却反复无常，也是一个投机者。1926年到1929年间，唐生智多次倒戈，从吴佩孚到汪精卫再到蒋氏，后来担任第五路军总指挥。1929年12月拿到蒋氏120万元巨款，还被任命为代理陆海空军总司令的唐生智又联合汪精卫、阎锡山、石友三等再次倒戈反蒋。这样一个反复无常的将军在此刻出面发誓要死守南京，国民党将领们都心知肚明，大家都并不看好他。李宗仁更是当面讥讽：退一万步讲，即使唐生智迷途知返，要为国效忠，个人能力也不容高估。唐生智长期从1931年就等于退居二线，担任虚职，没有在军队中工作过，不熟悉战场形势，更没有指挥大兵团作战的能力。1937年11月18日，国民政府教育部部长王世杰在自己的日记中这样描写唐生智：如此严重之守城工作，其体力似不胜任，
于今日两次用电话与商南京市民救济事宜，必均在就寝。从可想见，工作时间钻被窝，唐生智怎么能在危难之处显身手？白崇禧则回忆说，唐生智自告奋勇担任南京防守之重责，委员长令我协助唐侦察南京城内外之地形，时值冬令白雪飘飞，唐率领参谋人员，我亦与唐同坐汽车，先至城外汤山、栖霞、乌龙炮台、莫陵等地视察阵地，翌日继续巡视城内之蒋山、雨花台、天宝城等地。两天之视察，我发现唐之身体衰弱不堪，身着重裘至平地，犹可下车看看，爬高山便托我代为侦察。寒风白雪之中，我见他虚弱之身体，不禁为南京防守之担心，为他自己担心。果然12月5日，南京保卫战正式打响后，唐生智还是一副胸有成竹的样子，运筹帷幄于被窝之中，根本就不上前线视察。南京卫戍司令长官部参谋程奎朗看到唐生智在围城战斗中每日傍晚在庭前散步，照常由侍从身背大温水瓶，手捧小茶壶和三炮台随时左右，没几分钟用热毛巾敷脸，品香茗，香烟一支一支的抽，看样子颇为镇定安详。与唐生智的悠闲形成鲜明对比的是，南京城外的战士们在跟日寇进行殊死搏斗，但大量中国伤兵却得不到救治。美国记者德丁在南京发出的报道描述南京的惨象，自从日军攻城，南京就呈现出可怕的景象。中国方面收治伤兵的设施悲剧性的不足，早在一周之前，在大街上就经常见到伤兵，有的跛行，有的在地上爬着祈求得到医治。而唐生智对此一无所知，或者说是装聋作哑，躲在家里抽烟喝茶。军人是勇敢的，150,000国军将士们在南京城外浴血奋战，付出惨重伤亡后，12月9日，日军大将华中方面军司令官松井石根下令从下午4时暂停对南京攻击，这是唐生智唯一的一次机会。当时唐生智硬扛住了，唐生智命令各部队应以与阵地共存亡之决心尽力固守。唐生智还做出一个惊人的决定，命令各部队将长江沿岸的所有船只全部收缴，并命令部分军队负责把守江岸一江门，堵死了大家的退路，发誓要将与南京共存亡。唐生智将军怎么办？莫非他也要共亡？答案是不会。唐生智在下达拼死死守南京命令的同时，又下达一道私下的紧急命令，不过这道命令是不可告人的，那就是命令南京卫戍司令部参谋长周兰在南京长江边的煤炭港藏了一艘小货轮，以备不时之需。在唐生智看来，自己是司令官，共存亡的应该是下属，哪有将与军共存亡的道理，自己能活命就行，至于100,000+国军与500,000南京百姓的死活，对不起了。12月12日，在宣布撤退命令之后，守卫南京的最高统帅唐生智身先士卒，北渡长江逃命去了。唐生智下令撤退，很多部队没有接到撤退命令，包括负责守卫南京浦口的第一军和守卫一江门的第36师，他们就是督战队，对撤退者格杀无论。于是奇葩的一幕发生了，大批撤退的国军部队与守卫江门的国军开始一场血战。幸存者回忆说，人人争渡，任意鸣枪，因载重过多，船至江中，沉没者有之，因争夺船只，互相开枪毙伤者有之，将船击毁者亦有之，遥闻隔江豪动之惨，唯有相向唏嘘，默然泪下也。南京保卫战守城的国军是悲壮的，他们的壮举永垂史册，可是谁该为这一幕人间惨剧负责呢？答案的其中之一是唐生智这个名字。